客户反映行驶中偶尔打方向异响，这个异响呢是间歇性的出现，但是只要它响了，摁压和打方向时呢都会有异响。正好现在试车试出来了，我们把手机呢伸到底盘底下来听一下。这个异响的故障点就是下摆臂的球头磨损严重。在车上的时候呢，看不到这个球头有明显损坏的痕迹，但是拆下来我们看到这个皮板已经碎掉了，里边已经是干磨的状态。时代思域这个球头啊也算是个通病，如果有异响的话，首先检查这里，换完新的球头，我们打方向试一下还有没有异响。异响消失，故障排除。